45岁女星陈妍安出道多年，演过《嫁妆》《大时代》《黄金岁月》等作品，素有恶女专业户称号。近日，她在《爱的荣耀》饰演李梅娟，是个不折不扣的恋爱脑，错综复杂的多角关系让大批观众看得津津有味。一段时间未见的陈妍安，其实多年前曾因健检救了自己一命。她受访时提到此事，仍感到神奇。据中时电子报报道，陈妍安这次饰演的李梅娟，有过一段刻骨铭心、求而不得的爱情。虽然嫁给了深爱自己的苏秉宪，却依依不舍想抓住另一个男人。而和江俊汉、潘亦如、陈熙峰上演四角关系，引起网友热议。拍摄8点档多年，陈妍安表示，其实3年前就发现身体非常不舒服，莫名其妙狂咳嗽，胸口也不时阵阵抽痛。当时有位友人罹患癌症，他前去探望时，对方耳提面命叮嘱一定要注意健康。陈妍安才赫然发现自己从未做过健康检查，这一做才发现肺部有结节，并以低剂量断层扫描追踪，确定是1公分大的肿瘤。陈妍安没有烟食，也无不良习惯，直到被推进手术室准备开刀切除，陈妍安依然觉得不可置信，怎就罹患重症了呢？他坦言，整个过程都以正常心面对，丝毫没有悲观念头。既然遇到就去面对，不要逃避。在疗程结束后，陈妍安也顺利康复，现在偶尔看到癌友，也颇能感同身受。单身这么多年，难道不希望身边有人陪伴？陈妍安曾在节目《单身行不行》遗憾提到，之前曾有机会进入婚姻，却错失了很好的对象。当时陈妍安初入社会，在银行上班，男友比她大3、4岁，任职于广告公司，长相帅气又有才华，经济条件也不错。对方父母希望他赶快结婚，我才25、26岁，根本还没准备好。加上他出身单亲家庭，对婚姻没有向往，反而想打拼事业，多存点钱，给家人更优渥的生活。现在回想起来，两人在一起的时间点不对，只是徒留遗憾，觉得有点可惜，那段就错过了。他也自认个性独立，不善交际，总给人一种难亲近的感觉。步入中年后，缘分也只能顺其自然了。